电动车哪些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？经常上油保养可提高汽车舒适感，延长零部件使用寿命。主要分4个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。第一，后鼓刹摇臂要经常喷油，线束这里也可以喷点，这样刹车捏着会轻松很多。第二，前碟刹皮插销要喷油，活塞支架要喷油，这样刹车用久了不容易抱死。动手能力强的可以把这2个螺丝拆下来做个深度保养，但要记住刹车盘不要喷油，不然刹车就会失灵。第二，轮毂密封圈时间久了会硬化，转动时会发出异响，喷点油就能解决，比上黄油方便，黄油是润不进去的。第三，减震弹簧，减震螺丝要经常喷油保养，不然时间久了会生锈，减弱弹性，降低骑车舒适感。第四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90%以上的异响都是从这里发出的，也就是大支撑上的橡胶圈，喷点油就能消除异响。大支撑螺丝、平插螺丝都可喷点，增加润滑，减缓零部件磨损，延长使用寿命。除了以上4个主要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，刹把难捏，钥匙难开，坐垫难锁，边撑难蹬都可喷点油轻松解决，一瓶可以用几年。对你的爱车多保养一点，它会回馈给你更多的骑车舒适感和安全感。电动车哪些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？经常上油保养可提高汽车舒适感，延长零部件使用寿命。主要分4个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。第一，后鼓刹摇臂要经常喷油，线束这里也可以喷点，这样刹车捏着会轻松很多。第二，前碟刹皮插销要喷油，活塞支架要喷油，这样刹车用久了不容易抱死。动手能力强的可以把这2个螺丝拆下来做个深度保养，但要记住刹车盘不要喷油，不然刹车就会失灵。第二，轮毂密封圈时间久了会硬化，转动时会发出异响，喷点油就能解决，比上黄油方便，黄油是润不进去的。第三，减震弹簧，减震螺丝要经常喷油保养，不然时间久了会生锈，减弱弹性，降低骑车舒适感。第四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90%以上的异响都是从这里发出的，也就是大支撑上的橡胶圈，喷点油就能消除异响。大支撑螺丝、平插螺丝都可喷点，增加润滑，减缓零部件磨损，延长使用寿命。除了以上4个主要地方需要经常上油保养，刹把难捏，钥匙难开，坐垫难锁，边撑难蹬都可喷点油轻松解决，一瓶可以用几年。对你的爱车多保养一点，它会回馈给你更多的骑车舒适感和安全感。